茫茫人海，瞬息万变，在这光影交错的幻灭中，我们每个人都在寻找着另一个自己。我是谁？我从哪里来？要向哪里去？到哪里找到属于我的那份美丽？是我在饰演美人，还是在美人的故事里模糊了我自己？如同庄周与蝴蝶，成了一个瑰丽的谜语。人生无情，流水有意，在万古流淌的溪水中，我一低头，照见了一个不同的自己。